报道，土耳其法官和检察员在北京接受汉语教育。在安卡拉举行的一个活动上，土耳其司法部副部长和中国驻安卡拉大使签署了关于土耳其法官和检察员赴中国接受汉语教育的一项合同。据说，8名土耳其法官和检察员将前往中国在位于北京的公安大学参加语言培训。据称，东土厥斯坦的伊犁州被关押在中国集中营的穆斯林被当局集体审判并关进监狱。有消息称，最近一次集体审判中，被判者的亲戚和家属默默地哭泣。最终，当局宣布事前准备好的判决书，关押者都遭判3至5年的监禁。据说，伊犁州新源县集体审判还在继续。坦桑尼亚超载渡轮死亡攀升至224人。周四，一艘坦桑尼亚客轮在该国西北部的维多利亚湖上倾覆。当局宣布，死亡人数已攀升至224人，搜救工作正在继续。该客轮所属公司负责人已被逮捕。俄罗斯国防部23日举行发布会，公布了本月17号俄罗斯一架伊尔20侦察机在叙利亚被击落的详细情况。俄罗斯外交部副部长指责以色列需要为该国军机被误射负责。他指责以色列的行为违反了两国在2015年达成的关于避免两国军队冲突的一项协议。美国总统特朗普可能在联合国大会期间会见伊朗总统。美国国务卿蓬佩奥说，特朗普总统愿意在本周举行的第73届联合国大会期间会见伊朗总统鲁哈尼。他说，特朗普总统很高兴随时与某人见面，他对此持开放态度，但他强调伊朗方面必须请求举行会谈。